什么坟地、泽宅，外界的是什么样你能改变吗？你说我就负责建楼的，那都是小风水，一个地理，一个山脉，这个龙脉它的走向，那是大的气运，那是国运，你只能顺应政策。你说我一人之下万人之上，那上面不还有一个人？你说我就是天子，是吧？那行，那你就当天子。天子他也是天之子。你说他不缺钱吗？没有钱干什么？不缺，那是你个人的私利。您要为国家做事的时候，那当然越多越好了，人越多越好了。有的时候，对吧？也没有人，也财力也不够，那世界，在中国，我说了算。那世界呢？而且最高这个领导，那自古以来大都是三公九卿，坐而论道。不是说他什么，你看头几任他就公开说，我怎么连穿什么衣服都说了不算啊，去哪儿安排全都给你排满了，都是下边人，对吧？应该怎么样了你就得上了，只有你出面的，我们不能代替你，你说了算。你说我撒尿，我找一个小便秘书，那行，你身体你都主宰不了，你什么时候来？你能主宰自己的身体已经很了不起。我们叫，这叫自由逍遥。你最后能到餐风饮露，我连食物都不需要。走到哪儿，我用化形的，我用飘的，什么穿墙而过，什么天上地下到处跑，那叫散仙，那你修成了练。而且散它也是一定程度的，那人家也有天庭的规矩。你自己一个人，也不是说你什么都能说了算，你能主宰的只有自己。再说前面这些一命二运三风水，你能改变的太少，你能把握的太有限了。那你有什么了不起？现在很多人，哎，那我们四积阴德五读书，阴德，什么叫阴德？我有名气，我做了什么好事公开于世，那叫阳德。阴就是看不见，不让人看见。你说我还想让人家看见，没让看，没看到，阴德，什么阴德？你没本事吗？而阴德它能影响这个子孙后代，阳德它是显一世之功，阳的东西它是就是快显象，阴它就慢。人阳间它才几十年而已，所以说真正的阴德啊，我这个事不想让人知道，那还是不算，还算中层。这个日月星辰无时无刻在运转。